露出来了。那个妈妈笑了，咱们看看抱抱啊。从头尿到后边啊。妈妈给脱了啊。哎。妈妈洗个屁股先啊。让这小屁股擦擦香香啊。裤裤穿好了。哇，这个快递真的好沉呀！今天外边真冷，还是家长会。看着妈妈呢，这么乖乖啊！妈妈换个鞋抱你啊！哎呀，我的儿啊！这个应该是我买的净水器到了，然后我把它拆开。哎呀，家里实在没地方，我就把它放这边上吧。哎呀，这样做辅食啥的用起来还方便一些。今天给小恩做一个南瓜米粉。看着蛮有食欲的嘛。用勺子把它捣成泥。小安的助吹碗今天也到了，里边可以加些水，孩子刚加辅食嘛，吃的比较慢，容易变凉。选择75度的水吧。搁上3小勺米粉，搅拌均匀，一会儿化开了就要成糊状了。再碗上1勺南瓜酱，放里边。搅拌成这种糊状。呀，小恩跟爷爷玩这么好啊！我们去吃饭饭了啊！来坐着啊！来，妈妈把小肚兜给带上啊！妈妈给吃米糊啊，好香香呀！来一口，笑呢！哇，那么好吃啊！快吃吧啊，吃得饱饱的。哎呦！玩这么好，妈妈再给弄个梨膏喝啊！喝点梨膏。